加油，争气的了。打一下。打上。哎呀，只有一下长了。你这一下，这一下子走了的一下。我打起来。你来这边打，从这边别上。拿个长绳，然后敲就下。我是我来给看到你再来上。没事，是光了。是那个啥吧？先开7回车，这大一些，然后到这块山高速过一点，多一点吧。一些，铁板高粱都可以，我都好吧。这就对的，瞧瞧。150吧。这把菜，拿回去了没？行。哎，来，下不着下菜吃。